汪东城卖 M 巾被耻笑大姨丈。嘿、hey, 自由点。那几天不自由。不是啩，大东 sell M 巾 OK 啊。最近做了代言人，难怪被网友笑他是中国大姨丈啊。是就是好好批签约两年代200万人仔。但之前代言的女性有人质疑你没试过点知是什么 feel 喎。早排在上海拍这个广告就爆个帮女友买 M 巾，走去问店员都不觉得尴尬喎。现在妈咪和女性朋友都问她拿试用装喎。唉，你就好啦，沟女都不用送花喽。神奇修身，用榄酵素严选多种蔬果，帮你保持美好身段。用榄酵素，真亨全城。